国语有声善书，地母宝忏，上香赞，心香宝传，气达先天，瑞霭祥光现座前，降见此心前，展读金篇，勤诵道悠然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净水赞，无极真水，遍洒三千，净洗先天与后天，福寿广增延，灭罪消迁，四海化红莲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静心真言，灵台明镜，魂魄无清，灵智感应，心性安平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净口真言，口舌明镜，气神通真，口齿无秽，却邪护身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净身真言，体洁明净，五脏玄明，体壳无垢，道气方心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地母赞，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化生两仪三清，三草普度度元灵，恩光普披降慈祥，解救人间诸痛苦，愿求福禄寿绵长，地母宝忏了生死，天上人间永流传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。公文至尊慈言，度化众生，地母宝忏，开觉明路，指点迷津，悟造孽业，能得妙法，六根清净，返回先天，真实不虚，性善在心，佛心永明。地母至尊，智德难量之化育，佛光普照，三千大千世界，行迹十方，万物吉昌，平举八卦，镇护人间，驱邪覆魅，保命护身，万物应命，宇宙主宰，福禄寿绵绵，人间永流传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。恭请地母宝忏，至心归命礼，天父地母，万教至尊，超凡入圣，亘古祖灵，地母灵文，灭罪消迁，大罗天地，圣德本源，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大同世界，极热相缘。无上虚空地母至尊诏曰，自无始以来，母居先天，每以苍生誓念，特颁虚空教旨，忠孝节义，宽和坚忍，以教化为本，愿尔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，因果报应如影随形，忏悔自心，革除既往，早日成道，回归无极，人生在世，人品第一，做第一等人，行第一等事，知书达理，处事积德，德不孤必有邻，人居天地，禀赋阴阳五行生气，顺天则昌，逆天则亡，太平之事，夜不闭户，路不拾遗，养护天地，正气索然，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，知过能改，善莫大焉，人人君子，智慧用于正路，功名一彰，能理家治国，聪明用于邪路，世纪其间，业障延祸子孙，圣人是以匡正人心，热天之命为依归，修道之徒应防止走火入魔，戒神用事，平时善养无身，三宝俱全，灵光增辉，所以修道要克尊八要，守八戒，八要往目，中为正，心无邪，清廉独志，事必成功，孝为敬顺奉养，鞠躬尽瘁，即是圣贤，结为礼智分寸，松柏之操，古今相同，亦为正气参天，肝胆相照，菩提可证，宽为言从有度，心胸开阔，弥勒长存，和为人口从善，和气生财，贵源万方，兼为信心十足，心神抵定，处变不惊，忍为存成洪亮，包容万物，无复存想，八戒往目，戒暴饮，暴饮则伤神，戒色欲，色欲则灭神，戒酗酒，酗酒则往神，戒多贪，多贪则昏神，戒多睡，多睡则倦神，戒多赌，多赌则损神，
戒酒毒，酒毒则哭神，戒多忧，多忧则往神，其间若能消除七情六欲，便免去欲海生灾而不招百祸，诚意正心，修身齐家治国，世上宜言毒，天运永连绵。若问前世因，今生受者是；若问来世果，今生作者是。人生修性兼修命，三世因果非尔轻，忠孝节义成正果，宽和坚忍正佛身。三世因果非小可，佛言真与是非轻，今生做官为何因？三世黄金装佛身，三世修来今生受，紫袍金带荣耀高，黄金装佛装自己，袍盖如来福己身。莫道因果无人见，远在儿孙近在身，不信吃斋多修福，但看眼前受福人，前世修来今世受，今生修得后世福。若人毁谤因果经，后世堕落无人身。若是因果无感应，木莲救母是何因？若人深信因果经，往生西方极乐国。三世因果说不尽，一文喜舍万文收，寄与诸君牢记住，世世代代福无边。人生在世，必须持斋戒杀放生，爱惜灵性，节欲受胎，比见男贪女爱，残害生灵，违背人性天良，家庭和睦，祖上积德，子孙必受其幼而无殃。修道先修德，百善孝为先，孝以成家立业，立国安邦，皆以孝道为精神。不孝与禽兽何异？自古以来，常闻二十四孝，流传于后世。孝道分为天子之孝、士大夫之孝、妇女之孝、孝子之孝、贤人之孝、顺孝之孝、末孝之孝、病孝之孝、苦孝之孝、忠孝，无分贫富贵贱咸愚。凡身体力行，必得上苍好报。常闻上士于君，下交于友，内外一成，终能长久。敬父如天，敬母如地，汝之子孙亦复如是。先天一气皆祥焉，地母宝忏度完人，三界高真传妙法，心香一柱达苍天。南无无上虚空地母至尊，南无玉帝赞曰地母至尊，南无宇宙主宰地母至尊，南无造化天地地母至尊，南无公参造极地母至尊，南无大罗玄元地母至尊，南无众生福田地母至尊，南无普传大道地母至尊，南无绝世收缘地母至尊，南无大慈大悲地母至尊，南无大施大舍地母至尊，南无宇宙之母地母至尊，南无养育群生地母至尊，南无消灾化劫地母至尊，南无延寿赐福地母至尊，南无普度万灵地母至尊，南无救世渡人地母至尊，南无福寿无量地母至尊，南无天地同亲地母至尊，南无万事同养地母至尊，地母至尊，法音布三界，正气永可流，宇宙之母，慈恩浩荡，无始仙河，道光普照，遍及九州，行功默默，人间流传，于斯庆幸，天地神功，普渡之际，龙华盛会，地母宝忏，天地明灯，地造精英，无极之权，神佛护佑，莲花宝座，无睹若有，前送宝忏，沐浴慈恩，母德良饭，教子成科，天人用命，大道流传，宇宙主宰，宛然而笑，吾等众生皆成南无勤有功菩萨，地母宝忏，上度河汉星斗，下度地狱幽冥，中度人间苍生，乃三界最大之福音。福德之报，来早来迟，人心忏悔，善气洪流，届时瑶池龙华大会，恭临无上虚空地母至尊圣德，悉其再起，不分贫富贵贱咸愚，皆得解脱，早觉灵山佛性，则天地之性，亦地母之所大愿也。俗云万恶淫为首，母愿年少英俊，保重丹田，不为色欲所伤，受妻耄耋，品德处世，天地长久，鹤发童颜，一世太和，不知老之将至。古贤柳下惠，坐怀不乱，何等清高，鲁仲连庇护不纳，何等情操，须知邪念一起，灵性销魂，已被沾污，因此累罪不知，
而轮回不休。地母宝忏返璞归真，岂可等闲相待？前诵慈悲地母宝忏，宫中本命降真灵，南无大慈大悲无上虚空地母至尊。前诵慈悲地母宝忏，家门清吉得安然，南无大慈大悲无上虚空地母至尊。前诵慈悲地母宝忏，堂上父母享霞龄，南无大慈大悲无上虚空地母至尊。前诵慈悲地母宝忏，历代祖先可超生，南无大慈大悲无上虚空地母至尊。前诵慈悲地母宝忏，鬼魅妖精永灭行，南无大慈大悲无上虚空地母至尊。前诵慈悲地母宝忏，消灾解厄运通行，南无大慈大悲无上虚空地母至尊。前诵慈悲地母宝忏，五子祈求丹桂心，南无大慈大悲无上虚空地母至尊。前诵慈悲地母宝忏，疫病温黄保不生，南无大慈大悲无上虚空地母至尊。前诵慈悲地母宝忏，四海波涛立刻平，南无大慈大悲无上虚空地母至尊。前诵慈悲地母宝忏，可保祸患不临身，南无大慈大悲无上虚空地母至尊。前诵慈悲地母宝忏，神清气爽到心明，南无大慈大悲无上虚空地母至尊。前诵慈悲地母宝忏，一年四季福禄增，南无大慈大悲无上虚空地母至尊。前诵慈悲地母宝忏，善功长保名利亨，南无大慈大悲无上虚空地母至尊。消弭人间罪恶千，除恶务尽重力行，脏地出泥莲花座，乱世积德拓心机，清除人间恶业，重建人间净土，注重九六元灵，修持性命灵光，人间热土，时刻保持身心平衡，口业清净，遵守三从四德，唯礼是赖，是以德婉转颓风，以道消除浩劫，人生在世，守重生活规范，使工作有日，起居有时，热观进取，工作勤劳，平时多学多听多看，耳目一新，集思广益，利济社会，家运有盛衰，循环消长，世人多以财势为荣，舍己为人，终必福及而庆长，贪欲之心，事业刻薄，害人利己，终究禄薄而福短，心清则灵，灵则静，静海结慧珠，欲使生灵混浊，贪欲必损天道不移，天理乃清虚之道，灵性之大端，以善为田，栽培善果，广结善缘，礼让三分，勿因善小而不为，恶小而为之，须知神明鉴察严明，勿为一言可欺，须知神明闻如雷鸣，勿为一事可轻，须知身家性命安危，勿为财势可逞，须知善恶之报，丝毫不爽，心念邪恶，祸已临身，心念得正，福神随身，上至父母，下至儿孙，天神护佑，改换门庭，虚空地母大慈尊能解三灾厄，三灾厄难尽消除，消灾延寿保安宁，虚空地母大慈尊能解八难厄，八难厄难尽消除，消灾延寿保安宁，虚空地母大慈尊能解夫妻厄，夫妻厄难尽消除，消灾延寿保安宁，虚空地母大慈尊能解生产厄，生产厄难尽消除，消灾延寿保安宁，虚空地母大慈尊能解瘟疫厄，瘟疫厄难尽消除，消灾延寿保安宁，虚空地母大慈尊能解疾病厄，疾病厄难尽消除，消灾延寿保安宁，虚空地母大慈尊能解劫贼厄，劫贼厄难尽消除，消灾延寿保安宁，虚空地母大慈尊能解牢狱厄，牢狱厄难尽消除，消灾延寿保安宁，虚空地母大慈尊能解邪精厄，邪精厄难尽消除，消灾延寿保安宁，虚空地母大慈尊能解刀兵厄，刀兵厄难尽消除，消灾延寿保安宁，虚空地母大慈尊能解水火厄，水火厄难尽消除，消灾延寿保安宁，上古开天辟地，创造大地，地理乃人生祸福之大端，人类生死之大道，地灵秉天地正气而行，顺乎人类德气而发，造福者必祖上有德，
善人从之，福神佑之，大地造福无量，天家人间幸福而不为祸，因功积德，天地之福报也。仓颉真君，创造文字，观察事物形象而造字，包含修心养性大法，寻名而万物不乱，所以名者，圣人之际万物也，名定而万物有别。古云虎去留皮，人骨留名，名正言顺，力行忠孝，名垂千古。公文忏悔并无他法，知而不修，空是宝贵时光。忏悔有门，当以慈悲为怀。忏悔能净化人心，彻悟孽业。忏悔能拔冤业之苦，化解冤业之死结。忏悔以真性为忏，改过不犯为悔。若能如此解冤化业，有如冰霜化物，智慧能增辉。文未尽说，说未全宣，养善智德回向至尊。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，归命无上虚空地母大慈尊。回向记，愿消三障诸烦恼，愿得智慧真明了，普愿灵障悉消除，世界大同早圆行。